大师傅扫地去了，大材小用。那没办法，我们不是第一次干，你不搞不整一下的话，干活不舒服。实话讲，我本来我就喜欢干活清清爽爽的，但是在这个地方很多时候限制了。我不是今天才扫，我经常扫的。你也给点面子，别唱了。好，不唱，没唱的嘛。我说唱两句就唱两句，没唱那么多嘛，是吧？那唱多了，那不得把我轰死啊！有。问一下李哥收不收女徒弟？收不收女徒弟？可以收啊，有吗？今天大山白天不直播，李哥下午可以直播吗？一直播不干活了，不拍视频，那不现实，就上午播一下就行了。今天多播一下就可以，播到我们这边12点就行。要干活的，咱们是干活主播，又不是我手机干烂了。别人唱歌要米，你唱歌要命呀！别这样说嘛，兄弟，给点面子嘛，兄弟。哎呀，这不收拾干净了，不是舒服一点吗？家具买好了吗？家具没有。哎呦，螺丝呢？再回去搞一个那个钢筋，搞一个那个丝杆给它穿过来。这玩意儿真的是费劲。早上做了什么工作？早上刷点油漆，没干啥，就是在刷了一下油漆。下午不播差评。下午不播差评，那要干活。咱们是干活的播主，又不是对吧？性质不一样，咱们还是以干活为主哦。这直播是要分神的。其实明天我都不想播了，因为我做柜子要计算尺寸，要画尺寸。如果直播的话分神，容易出错。这个做过这一行的是知道的。用免漆板做个假木门。哪里假木嘛？今天李哥说了算。对，今天我说了算。料下好了吗？目前，因为我们只有3个群，所以设置了，还是要考虑咱们的老兄弟姐妹们。你进不了的可以私聊一下，给你个私信一下。对，进不了的可以私信一下。想好中午吃什么没有？就是搞个肉丝面就行，简简单单的对付一下。肉丝面放点青菜，有那个大白菜放一点就 OK。我的个天！现在监工多，惨到了，监工多少？2890，这么多监工啊，这个压力山大呀！我刚才用的铲子放哪去了？这一天天的脑子不好使啊。应该不会拿进去了，应该也就在这里了。不知道搞哪里去了，算了，用这个。马上3000监工，油管也有300了，是吧？行吧。李哥还是有两手的，有2手，好卖还行，是不是？大家知道以前我们玩那个传奇，然后拿那个沙巴克的时候，我曾经喊过卖的，真喊过的，不忽悠大家。带着200-300号人攻沙巴克，你们有没有干过？来，玩过的扣波1，我们这波年龄的应该大部分都玩过。那时候攻沙巴克的时候老起劲了，哇靠！来，兄弟们，沙巴克又是通道的，又是仓库的，又是大门口的，找李哥有什么用？李哥又不赔，赔啥？赔，包赔，必须得赔。我得找个桶来把它装了呀。这玩意儿，门窗荷叶到了吗？没有啊，没有到了他就会把门装了啊。到了我肯定第一时间把门装了。为什么？因为装了好做活。李哥有2把刷子的，一把刷油漆，一把刷扫地。没毛病，这个说的一点没毛病。李哥欠我2台手机，什么时候赔？欠账行不行，兄弟？先欠着，等什么时候我飞黄腾达的时候，那支付行不行？可以不？先记账。李哥玩传奇应该和我年纪差不多。肯定啦。李哥80后。肯定。锁还没到吗？没有。看看酒柜哈，看一下酒柜，这酒柜啊已经刮大白了。这是正面，这里是背面。背面还没刮完，大概就这样。别着急，一样样的看，到时候东西一样样做出来就知道了。80后的老腊肉，对，80后老腊肉没毛病，本来就是老腊肉，我一直都承认的，我没有装嫩。还有电工来吗？有老挝电工，昨天讲老挝电工也周末来，他搞那个搞外快，周末来来走店，可以的。反正我们在嘛。有什么地方可以跟他讲一讲嘛，是吧？
人家还是很专业的，因为昨天聊天的时候，人家说的很专业的，这点咱还是得承认人家的能耐。今天不是周末吗？今天是周末，但是他那个申请那个电表不行。你弟说李师傅是不是和重庆的川普是亲兄弟啊？长得像。哪个川普？重庆的川普？哪个证人在重庆混得好？我们不是一个级别的哈。那个跟川普说话好像的，模仿的好像的，是不是？Ladies and gentlemen，是不是？好，继续了，啥都不会还继续。李哥3000多人了，这么多监工有点压力，别把压力搞得这么大呀。先发个红包再说。红包，你看嘛，就我这个像苦逼的博主还能发红包，发不起。不过在群里我会发，过节的时候我会发红包给大家。虽然说李哥会在群里、抖音群里面发的，虽然说不多，但是心意嘛，是吧？破费了，兄弟们，破费了。那小人机票帮我走一走，上人，做数据啊。还要搞卫生，要搞呀，搞卫生的好做活嘛。李哥不认识我的，谁来？那个，我童辉是管理的，破费了，童辉。李哥兼任卫生主任。不，做家具的时候一定要把屋里面搞干干净净的，做起来就舒服。我在国内搞装修的时候也是，就是国内搞装修的第一步就是把顶吊了，吊完以后把清洁一做，再做柜子，搞干净的人做起来舒服一点。副科主任魏继伟，哪个啊？还搞个副科主任出来了？李哥是承包下来还是点工？包的哟，哪里可能是点工嘛？点工这样做的话，那不得把大商赔死啊！肯定是包的，只是说我们没有想着挣多少，就是尽量把它做好一点，能完善的就完善，就不要没有在意就一定要挣多少钱。本来到这边来，我们跟大商都是相互合作的，也是为我们打个宣传，以后这边好接业务。所以说没有在意挣多少，可能更多的是想把事情做好，不是？跟丈母娘干活不挣钱，工资钱可以的，在这边工资钱还是行，吃饭呢工资钱是没有毛病的，主要还是兄弟们发红包发的，发红包没这么多。下午继续播，下午播不了，下午要安心的干活，因为我们还是又不是职业自媒体人，我们是业余的，更多的是跟大家聊聊天，吹吹牛，然后带大家了解国外的风土人情，了解国外的行情，就是这个目的。对，哎呀，是谁提醒的？对了，要解冻，不解冻等一会忘记了，是要解冻。手机都烂了，你还没赔？手机烂了，点烂了吗？全部挂账，等哪天我飞黄腾达的时候一一爆炸。说话说错。李哥说了，今天没人做饭。今天那个大山20家全家人都下地收稻子去了，然后中午就我们自己对付一下就行。他们没有时间，因为他那个地很远，不是在边上，还开车骑摩托车过去了。李哥喜欢唱《两只蝴蝶双双飞》，那个盘龙唱的那个叫什么呢？我们小盘家人呐，洗个脸，休息一下，喝点茶，抓鸡去。抓鸡啊！你们要吃吗？你们上来，我可以整土鸡给你们吃。李哥哪里人？在哪见过？真的假的？我是祖籍安徽人，安庆望江县，但是我在重庆发展了有20来年，也是重庆人，我老娘重庆的，两边都是。这阳话听得懂吗？李哥来一段黄梅戏。刚才都已经唱了，还唱啥？不唱了，唱一遍就行了。等一会唱了，本来好不容易3000多的兄弟，但是我唱了变成2000、1000就麻烦了。我这五音不全，混血，对，混血。重庆混安徽啦，安徽混重庆，是吧？哪边也是混，没毛病是吧？安徽混重庆，不是重庆混。台阶上安个护栏，什么？台阶安个护栏。买了，大山买了，还没拿回来，到时候拿回来。土鸡是公的还是母的？你想吃公的还是想吃母的嘛？都可以满足你啊，这个小愿望可以满足，放心，绝对满足。时间又过了半个小时了吧？都不止了吧？李哥先把冻肉拿出来。
啊，来看一下，是要化解，看一下。呀，没电了，没电？这个插座怎么没电了呀？不应该啊。对呀，这种送了，你去看一下。换一个嘛。这个灯不亮啊。那个灯好像是不亮啊。但是，哦，这个掉了，难怪，可以了。多拿一点，保安也要吃。那么多吃不完呢，我们又吃东西又不厉害。哇，这里看好多东西啊，有鸡，有鱼，有肉，这肉一袋一袋的，我的天哪，这冻成这个样子了，是肉吗？就没有够了吗？这都多了，够了。小李多吃肉，我们就吃这么多就 OK。画下洞。李哥有没有100斤的鸡？100斤的鸡啊，那小菜整点这个豆芽啥都有，这边还有肉，我的个天哪，到处都是肉，看嘛，大姐弄了一堆的。哦，你看这个白菜，吃这个大白菜，肉不够，够了。我们这个加这个，下面条 ，OK。几点了？10点半。那还早，先放着，然后画。鸡鸭鹅肉蛋，来个东北铁锅炖。呀，中午嘛就简单的吃一吃嘛，就不搞那么复杂了嘛，是吧？李哥最喜欢100来斤的鸡。轰你！还有100来斤的鸡，你不喜欢呀？别瞎说！整个华子，看看大伯，整个华子，我来看一下，看整个华子，兄弟们。哎呀，3500、600人，这么多，肉要放水里解冻。好，等会弄点水，盆一根了。好，整完一下呢都整一洗。你们在大山家里自己的不是？今天特殊情况，大山阿师都下大伯下来了。这个柱子挂白了以后，是不是要好看一点？是吧？我带你们看一下啊，是不是好多了？对吧？这个角度看起来是不是大门就气派了？是吧？打把 PK 不打 PK 吧？不打 PK。再说白天也没什么人。好看多了，你这个白一刮的就显得柱子细一点了。刚才就是之前没刮白的话，就显得柱子粗，现在就不显得那么粗了，好看多了，对吧？它这样的话，整体效果就出来。等大伯把这个刮完以后，打磨一下，然后油漆上一下油漆就可以了。涂料外墙涂料一上，太难看了，没事，难看就往北看，没事。问大伯柱子贴瓷砖怎么不做海滩角？他没有，他碰角的有。很小的海滩角，带你们看一下，很小哦，看到了吧？很小，到时候把它磨一下，因为考虑到小孩嘛，它没有碰的那么尖。对，在老挝是豪宅了，真的。你再这样看看呢，阳光出来的整体效果，这整体效果来看起来绝对 OK 的。有很多人说不好看，但是这边你看这窗子刷白以后，整体效果很舒服嘛，是不是啊？大门刷不刷白？大门刷白干嘛？你五哥协调很多，对。它那个窗户套如果不刷白，它就不协调。本来当时选的就是这样选的，是大伯跟大山阿师他们选的，没有毛病的。要装，到时候这个角落一个角装一个太阳能灯，但这个到时候大山慢慢安排嘛，啥玩具颜色啊？你这瞎说，好看，真好看，对吧？这么油漆怎么不知道？那还没有。那我在吊那个顶胆式，大伯就没有处理。然后今天大伯把大白挂完了，就把它处理，到大门口就快处理完。这样整体看的效果不是很好吗？是不是嘛？对，地中海风格真的很可以的，柱子不好看。哎呀，我们不能说什么东西都是100%满意，有个70%满意就可以了，是不是？房子暖色不好吗？老是不赖脏，对吧？不赖脏，没事，接受大家不同意见，但是说归说，咱们就是理性发言，理性评论就行，不要刻意的去说一些不好的就行。柱子刷什么颜色？柱子现在先把大白刮了以后，到时候看绿色，真的挺好看的，我是觉得很好看的哦。你们看吧，我从这边照整体过来，是不是绝对 OK 的？绝对 OK 的，这太阳出来就 OK 了。柱子造型好看了啊，还行吧，就是简单一点，没整那么复杂啊，大山办公室那也不是，在这边很不错啦。咱们千万不能拿国内比，这边很不错了。国内的话肯定不是一个层次的。这个从我们这样进去看啊，整体的效果，等到时候灯再一装，效果又不一样，家具一摆，效果又不一样了，是吧？站在这里看，好好看啊！等我下午把电视柜做起来，那效果又不一样了，是不是啊？在这边是可以啦，咱不能说一直拿国内来比，是吧？装灯要装，村委会。
这人这老挝不错了，老挝真不错了。来，小盘剥了，我要干活，把肉画下洞，去弄点水，画下洞。有，肯定有的，都有了，不用着急，我们一步步的完善。几个房间？5个，房间，厨房2个，总共7个。对，总共是7个。我们来计算一下尺寸，来开始下料了，下材料了，要干活，不干活不行。房间怎么分配的？房间够了，这边5间，还有这边厨房那里面还有2间呢。哦，好看吗？实木了，乍一看不咋地，但是耐看。这是有一句说一句。好，今天能做完吗？可以，电视柜简单，但是那个搞不了，抽屉搞不了，没有滑轨，滑轨下了买了在路上。我们把尺寸计算一下吧。哟，卷尺呢？卷尺搁哪里去了？杨博什么时候做柴火灶？等门装了以后，他们搬过来的时候就开始做柴火灶。因为门不搬的话，那厨房你搞不干净，它不好做。我把卷尺搁哪里去了？200了。卷尺这上面是不是有？哦，靠！你这还有不好拿那个梯子嘛？丢三落四。哎呀，转来转去头就转晕了，装修符合老挝的风格，对吗？你个也是网红的。哎呀，啥网红不网红的，这个都是不重要的。光想2姐的，来2姐不想啊，美女嘛，肯定要想嘛。4米04，4米。你过来咋呼一波啊？冲击100万。